呀，小哥们们，欢迎收看这期暖暖的车。那在前几天呢，我们静态体验完了全新的小鹏 G9 啊。那它除了很高的科技的配置之外，还有一个非常不错的用料，包括让我眼前一亮的就是它的小鹏音乐厅和 5D 影院的模式，我们都体验完了之后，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把这台小鹏 G9 开上路，抢先来体验一下这台小鹏 G9 的动态驾驶感受。那铁子们，现在呢，我们就开着这台小鹏的 G9 在路上了啊。今天我拿到的这个试驾车版本是一个双电机四驱的版本，咱们只从账面上来看它的一个数据啊，它的动力方面能够爆发出551匹的马力和717牛米的这样一个数据，只看账面，那像小鹏 G9 这样一个尺寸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车身来说的话，这个数据你完全不用担心。那么现在咱们来实际体验一下啊，现在呢我放到的是一个舒适模式，咱们深踩一脚油门，哎呦，直接推前了，呦，我现在毛有点立了，鸡皮疙瘩起来了，表现非常非常真实啊！就这台小鹏 G9 啊，首先它有一个新能源的优势，那除此之外，它的动力表现，不管它的一个加速还是一个油门的反应的速度，都非常优秀。其实你根本就不用担心小鹏 G9 它在动力方面的一个表现啊。那之后呢，现在小鹏 G9 它在底盘方面的配置呢是前双叉臂后多连杆这么一个配置，而且这台四驱版本的车型还搭载了双腔的空气悬架。双腔的空气悬架呢，相比于单腔的空气悬架来说的话，它更注重的就是一个舒适性的一个表现，那么同时它也可以调节你车身的一个高度，除了你有一个更好的行驶质感之外，在你面对一些烂路的时候，你可以把悬架调到最高，那在你高速巡航的一个状态的时候，你可以把悬架调到最低，减少巡航时候的风阻。咱们实话实说啊，这双腔空气悬架这个配置在同级别确实是很高了，尤其是铁子们，当你闭上眼去感受一下这趟车的悬架，当然我现在没法闭眼啊，确实有一种那种百万级豪车的错觉，就是它的悬架的调教是非常非常的偏这种豪华舒适的，而且其实在过坎的时候并没有我想象中那种悬架特别软的车这一过坎忽悠一下，反而它在过一些坑洼路段和一些不平路段的时候，它的悬架反应其实是很有韧性的，汤汤两下啊，并没有咱们想象中说过了坎之后还会有一些因为悬架过软而导致的忽悠上下给你一个上下的这样一个浮动。那这一点呢，其实可以体现出啊，小鹏 G9 它在底盘调教的一个方面其实还是下了功夫的。我们来到了一块封闭场地，为小鹏 G9 呢设置了一个小考验啊。那当然你可以看到我正前方摆了些装桶，你就知道了这是一个金卡纳的绕装。那小鹏 G9 呢，它并不是一个性能取向的 SUV， 而是定位于一个科技豪华的家用的 SUV。 那这样的话呢，那我们今天考量的结果就不是它的极限以及它金卡纳绕装的成绩了，而是我们通过金卡纳绕装来好好体验一下它转向的精准性以及车尾的循迹性，包括侧面的支撑，还有一个就是它重心转移时候的感受。我们并不能以一个性能车的要求来要求这台小鹏 G9， 只要它的驾驶感受足够的统一，我觉得就算非常不错了。那在我们进行绕装的测试之前，我们先将悬架调到最低，我们把模式设置成运动。好，走。哇，还是很完美的啊！虽然它的重心转移的幅度比较大，因为它毕竟它是一个尺寸这么大的 SUV， 但是实际上它的车尾和车头的指向性特别好，它的车头和车尾总能维持统一状态。这台车的底盘确实是下了点功夫来进行调教的，那么在这种绕桩比较极限的情况下，它还是能够保持一个较高的啊水准。当然咱们并不是说以一个性能车的角度来要求它啊，而是只去体验它的这么样一个底盘的这种响应，包括刚我说的，也就是说侧面的稳定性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呢转向指向性还是比较精准的。那虽然小鹏 G9 它的一个悬架还是以舒适为取向的，但是它整个车身的整体性还是非常不错的。
那说完了动力和它的底盘的一个配置之外，我其实也是第一次开上小鹏的 G9。首先就这辆车驾驶情况下，它给你一个感受非常的有整体性，它的悬架是一种非常舒适非常豪华的一种感受。那它的转向手感，油门踏板和刹车踏板的整个一个调性都是非常偏舒适的，尤其是转向手感是稍微有一些偏轻的，但是回馈感是比较强的。那之后呢，就是在各种模式下啊，它的油门踏板的给你的回馈是不一样的。那其实我们现在在舒适模式下，它的油门踏板的灵敏程度就已经非常高了。那咱们现在切到一个运动模式，咱们来试一下啊。你好，小 B， 切换到运动模式。你说，驾驶模式调成运动了。还有一个音效啊，再腾一，哎呦，不行，这个模式可能不太适合日常驾驶啊。当这个你切到运动模式的时候，它的油门的反应太灵敏了，你动力就直接给你踢出去了。就是如果你经常这个不是做一些很运动的车型的话，容易晕车。那新一代的小鹏 G9 呢，它有五种模式可以调节啊，有标准模式、舒适模式、节能模式、运动模式，还有一个越野模式。那么驾驶模式调成节能模式，能量回收单踏板之后，这个感觉就非常非常的新能源车了啊，就是印象中新能源车驾驶起来就是这样的。然后之后呢，单踏板模式它的一个这个当你松开踏板时候的一个这个能量回收时候的这种刹车的状态的体感，也并不是让人觉得一坐一坐的非常难受，而是在一个体感上非常舒适的一个状态。那除了小鹏 G9 的五种驾驶模式之外，还有两个选项，一个是追光模式，一个是极客模式。尤其是当你选择它的时候，会有一个非常神奇的音效。哎，在追光模式下，它的这种动力响应是非常非常快的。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极客模式，它更为的个性化。那除了一辆车的操控感之外，还有最后一点可以体现出一个车的一个驾驶质感，那么就是 NVH， 也就是说整车的隔音。现在呢，我打开一下车窗，再关上车窗，铁子们是不是差距特别明显？那小鹏 G9 呢，作为一个新能源车，还是一个纯电的车型，它本来就没有发动机的噪音。那这种情况下，那咱们的耳朵可能就会格外的在意底盘的隔音以及风噪和胎噪了。那说实话，这些小鹏 G9 在隔音方面的表现其实还是非常不错的。那小鹏 G9 作为一个主打科技豪华的一个 SUV 来说，有一个必不可少的高科技配置，就是说它的智慧座舱了。那之前呢，其实有很多家用车，它的语音识别功能虽然是有，但是用起来确实是非常难用，听不懂你说话啊。但是小鹏呢，在这方面呢，做的一直是比较不错、比较领先的。接下来呢，我就用我的家乡话跟他对一段话。你好，小皮。你说。导航到天安门。结果是第几个？第一个。好的。我有点热。帮你调低温度了，等下就不热了。打开车窗。主驾车窗正在打开。你会发现就是这一代啊，小鹏它的一个语音识别还是非常准确的，而且针对于本土化做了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提升。你好，小 P。空调调大，播放周杰伦的歌曲，导航到天安门。好嘞。风量调大到四档了，一起听歌吧。结果是第几个？第一个。好嘞。咱们先把周杰伦停下啊！你会发现，就是这代的小鹏 G9，它是支持一个多段语音输入的。也就是说，其实当时我并没有觉得有多方便，但是直到我一次参加另一个品牌的一个试驾会，我说了一段话之后，发现它只能一项一项的说。就这东西，你不会觉得一上来觉得很方便，但是在你说了多段话之后，它只能一项一项的，一句一句跟他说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这多段对话真的是很方便。那除此之外呢，在驾驶过程中呢，小鹏 G9 呢，它也会监测你的一个疲劳驾驶的一个状态啊，也就是说除了在你的这个语音互联的一个方便性上，在安全性上也有了一些保障。兄弟们，当你试驾小鹏 G9 的时候，你怎么能不体验一下副驾驶的乘坐感受呢？首先椅子向后挪，调一个你非常舒服的姿势，整个座椅啊非常非常的舒服，尤其是这个头枕非常软和。我现在跟你们解说的时候我都想闭眼了，你知道吗？而且它有一个大腿托，我看整个腿都被托起来了，异常的舒适。之后呢，你还可以有独自享用的一个单独的屏幕，主驾开他的车，你在这儿可以播放一下视频，你比如说播放一下我自己的视频，非常的自恋。哎，就我们可以体验两脚踩，
调整一个舒服的姿势。各位小钢炮的粉丝们，还有所有爱，哎，这个皮质非常的软，就我现在啊，就好像坐在自己家里的沙发上一样，然后再看自己的视频。这个，如果你觉得看自个儿视频太自恋的话，把座椅调到一个你最舒服的位置。你好，小屁。你说。打开座椅通风，打开座椅按摩。好的，副驾座椅通风和右后座椅按摩打开了。播放摇篮曲。好呀，一起欣赏。就这个语音可太方便了，哥们儿，尤其是啊，当你坐在副驾驶调整到一个非常舒服的姿势的时候，你不用再去往前够你的屏幕了，拿嘴说就 OK 了。那体验完了前排，那小鹏G9作为一个尺寸非常大的一个 SUV 来说，那后排必须要体验一下。首先就是用老板键把前面的座椅给我踢远，后排调整到一个非常非常舒服的一个姿态。其实呢，对于这个价格的 SUV 的后排来说啊，无非就是一个空间和乘坐舒适度的问题。尤其像小鹏G9啊，除了它在空间的表现上，哎，得益于它一个非常大尺寸表现非常不错之外，它的座椅的舒适度也是非常值得夸赞的。还有就是它地台是平坦的，也就是说像我这样体型比较大的人，就像这种大胖子，除了空间让我坐得非常舒适之外，我腿也可以劈得非常开。不只是我自己坐，而是全家出行后排坐满三人的时候也有一个不错的乘坐舒适度。那兄弟们，那经历了一天的试驾之后，这台小鹏G9的动态驾驶我就抢先的体验完了。其实让我印象最深刻，你让我用一个词儿或者两个词儿来形容这辆车的话，那我其实就是觉得它方便又舒适。那在科技感方面呢，小鹏G9确实做到了非常的领先，就小事儿就交给小屁就好了，直接跟他对话就 OK 了。那么在豪华感的塑造方面呢，让我感觉到非常满意，而且我们还增加难度给它进行了一个绕桩的一个小测试。这台小鹏G9的表现呢，我觉得能让我感受到这台车是经过了很用心的一个调教的。今天很遗憾，我们确实没有试到这台小鹏G9它的一个智能辅助驾驶。那不过结合之前啊，小鹏 P7 以及激光版的 P5 的辅助驾驶的使用情况来说的话，我相信这台小鹏G9也会给我们一个非常好的答案。其实说了这么多啊，还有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个点，就是这台小鹏G9是国内第一个800伏架构下的一个电动车。那么可见小鹏也做了非常多的努力，将所有的电子元件都做到了能够适配高电压的情况下工作，从而拉高了电动车的一个上限。那这台小鹏G9呢，它即使使用第三方的充电桩，也能将充电效率发挥到最大。可见800伏架构它的一个适应性非常的强啊。那我也特别期待未来在超充建成之后，咱们一起去体验一下小鹏G9它在800伏的架构下到底充电的速率有多快。那么总体来说，这台小鹏G9给我的感受就是越级的豪华感和科技感。你们有机会一定要去4S店或者门店去体验一下啊，铁子们。那本期暖暖车就到此结束了，下期再见，salute。